们这个接杆在组装延长之后，你刚好可以碰到底，这样子碰到底，底部就可以碰到，就不用爬进去水塔里面清洗但是一定要用双重绝缘的电钻最好是用充电的起子机你看像这样子就可以打磨。这个是水比较清澈的时候，我们再做一次打磨的一个工作。连接的是菜瓜布，边边这个都还可以。你也可以握住红色的，柄这里来旋转但是转速建议不要太快，这个水清澈的时候，我们见底的时候来测试给大家看。这个水塔这样子打磨，那这个延长之后就可以到我们一般大概标准的水塔，高度大概170几公分、180公分左右的水塔，你只要站在楼梯上就可以去打磨到底，清洗到底，连接着菜瓜布，那清洗的时候建议电钻最好用绝缘的充电式电钻，然后再来就是要注意转速不要太快，我们清洗转速不要太快，可握住红色的柄，如果有加这一支红色的柄，可握住红色的柄旋转，转速建议大概在200转到300转以内，不要太快，就可以打到底，清洗到底，大概是这样子。